们要来开杯面咯，超可爱的。到底谁会很衰小的拿到其他的呢？女生的有点丑。第一个要开的是小天，来交换。哎呦，我的。来啦，你说你最不想拿哪一个？我不想要这个肌肉男啊。他说除了杯面以外，他都不想要。对啊，我除了杯面，我其他都不想要，觉得难过。啊，我不要把它吃破。啊，你们也有啊？那蛋怎么办？蛋，要不要说啊，我不想吃哎、欸。你知道巧克力这种东西，热量很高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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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打不给他开啊你？可以呀。啊，是什么？哎呀，紧张了。啊，杯面，又是杯面啊！是杯面。拿到红色的变那个变形的杯面。哦，还要自己煮哦。对。等一下再煮，换谁换谁？耶！我想要白色的杯面，白色的杯面，来。我最不想要的也是女生。你也不想要女生？对。女生为什么那么讨厌？女生很丑。Let's see， 啊破了。然后，噔噔噔噔噔噔。好紧张哦，好紧张哦。来哦，来哦。超难开。哎呦。结果。啊，一样的、哦欸。你也是红色的杯面，那就看安博喽。红色杯面，我最不想要女生，我超不想要女生。你一定会拿到女生的。我最近有点衰。对。来喽。后来整全部都是红色的杯面，因为是第一批。有可能哦。那我们过两天再买。啊？是什么？但我有可能是上一批最后一个女生了。哦，有可能。谁呀、啊？你是拿到另外一部电影的，是不是？谁？另外一部电影的角色，另外一部电影的角色，好丑啊！哎、欸，男主角哎、欸欸，你看他的脸有多丑？阿广、啊，阿广，阿广，你看他的脸有多丑？他眼睛在哪 ？Baymax， 阿广好想要这个。Oh no. Baymax 说 ：“Oh no， 早就知道卡尔会在踩了。”跟大家说拜拜，拜拜。